好，终于使用了这款 MacBook Pro 一阵子，差不多也是该来讲讲我这一阵子的使用心得了。那我使用这一整个月下来有蛮多的体验。那首先第一点，我想夸赞它的就是它的触控板。首先这块触控板真的是超级棒。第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它的触控板面积超大，导致你在系统里想要从每一个角落拖拉东西到下一个地方，任何的位置都是拖拉得了的。然后再就是这个触控板的每一个区域，包含它最顶端那部分，都是可以按压的，手感很好。虽然说是假的，但是真的非常的好，这比真的还好。那再搭配上系统内建的优良手势，真的是完全不需要去接滑鼠，超爽，很甩 Windows 好几条街。自从我买这台笔电之后，我所有的影片都是用这台 MacBook Pro 去剪辑的，那完全没有插滑鼠，只有用触控板，那就知道这个触控板的威力到底是有多强。那我这边还蛮推荐你去下载一个软体，叫做 Better Touch Tool。基本上这个软体让你更加客制化每一个应用程式的手势，用过就会上瘾的软体，非常的厉害。那这个软体也会把这个触控板升华到一个新的境界，非常的推荐。那再来我想聊聊就是这个剪辑的体验，也是我买这台电脑最主要的原因。那主要会聊到说这个剪辑过程中使用 Premiere Pro 的时候会不会卡顿，那我整个剪辑下来的体验是如何。那我就并不会着重在输出速度的这个环节上，也不会讲说各种数据的测试。那我这边也刚好推荐一个我最近很喜欢的频道，电竞领域 Dreams Tech World。那他最近拍的那个 MacBook Pro 的心得实测部分真的做得非常充足，而且干话真的是蛮好笑的。Pro Max， 所以说如果你想看数据分析派的话，可以去看一下。那我也蛮推荐他的频道，那我会把影片连接放在底下资讯栏。那先讲一下我这边买的版本的规格，我买的是最基础的 M1 Pro 的版本。那记忆体啊 CPU 都没有做任何的升级，只有升级容量的部分。那对于我剪辑 1080p 的这个影片需求来讲，在 Premiere Pro 的剪辑体验下来讲是非常好的，我的预览都是画质全开的。那我本来是一个不太调色的人，在用了这款电脑之后，发现其实效能好像真的很好。那我就偶尔还会甚至来调色来玩一下。那我尝试了几种比较复杂的调色和几个多图层的叠加，它基本上都还应付得来，如鱼得水啊。所以自从我买了这台之后，我所有影片都是用这台电脑去剪辑。那不过对于 Premiere 用户有一个问题一定要提及到，而且蛮恐怖的一个问题，就是它在 Premiere Pro 虽然说剪辑的体验是非常好的，但它在输出的时候会遇到一个画质的问题，就是你在跟 Windows PC 相同的设定情况底下， MacBook Pro 会有很明显的画质劣化的问题，这就非常吊诡。那第一次遇到的时候，我还以为是我的相机是不是坏掉了，差点就去买一台新的相机。最吊诡的是，假设它输出时跟你讲档案是有 2GB， 但其实实际输出之后，它的档案可能会只剩下 1GB， 就是少超级多，非常的诡异。那我目前的解法就是拉高我的影片位元率，但是这样子拉高的情况下，就变成你没办法使用它的硬体去做输出，要改成软体去做输出，导致你的输出的时间其实无法节省到多少，因为你没办法使用它的硬体 M1 Pro 的部分，就非常的可惜。所以说，如果你是跟我一样在用 Premiere 剪辑的用户的话，如果你的目的是想要用这台达成你输出时间的减少，这个会比较困难。但是考量到整体的剪辑的体验实在太好了，我自己还是蛮喜欢使用这台电脑去做剪辑。而且还有一点 ，MacBook Pro 一定是碾压 Windows 笔电的部分，就是它这一款 MacBook Pro 不论插电或者是不插电，它剪辑起来的体验几乎一模一样，效能也几乎一模一样，真的非常适合你带出门去做剪辑。你可以在任何地方做剪辑而不用插电，这点真的很猛，也是我这次最喜欢的一点。好，然后再来就聊聊它的续航力和它的充电表现。基本上我每一天的使用都是拿来做剪辑影片，算是很重度的使用它。那我的荧幕时间每一天使用起来也至少都会有4-5个小时左右，是非常的足够的。那以这个状况，就算我是带出去咖啡厅剪片，或者是外出一整天，我基本上剪辑的时间都是非常足够，那回家也都还有电量，就是一个非常安心、非常猛的一个续航力。那再来就想聊聊这个充电速度。那不过在聊之前，我就想先来聊聊他们这次新的这个 MagSafe。基本上我是没什么太特别使用它，因为我觉得一来你要额外带一条 MagSafe 的线有点麻烦。二来就是你说它防摔，我觉得有点不切实际。主要原因是因为它脱离电脑的情况只有上下扭动的时候去折到的时候才会，如果是左右去拉扯它，几乎不会脱离你的电脑。
再加上它的吸力其实是蛮强的，你在拉扯到的时候，你的 MacBook Pro 通常都是会直接被带走的。所以说，我觉得说它防摔其实是没有这么防摔的。然后再来，我想讲讲它的充电速度。它的 MagSafe 搭配原厂的96瓦的充电头的话，30分钟可以从0充到 50%， 那90分钟的话可以从0充到100%。那这时候我就想说，如果是使用我最常使用的台达电65瓦的充电头搭配 Type C 呢，那这种比较轻便的组合充电效果大概是如何？那我实测下来，30分钟可以从0充到 40， 那在95分钟的时候会从0充到 100， 所以基本上我觉得 Type C 加65瓦好像没有慢到多少。那 MagSafe 在充电速度还好的情况下，再加上它不太防摔，我个人是觉得这个 MagSafe 那个孔位倒不如换成 Type A， 对我而言会比较实用。那接着我们来小小聊一下这次新的输入输出孔。我个人觉得这次这个输入输出孔的改变真的是超级有诚意。每一个输入输出孔我都有使用到的经验，像是 Type C 我最常拿来用就是充电和传资料，以及做荧幕的输出，非常方便。那数量也都非常足够。那 SD 的记忆卡卡槽更不用说，只要你是有在拍影片、拍照片的人，传输后的必须啊，非常方便，而且完全不需要再额外带一个 dongle， 不需要带一个转接头，真的是太爽了。然后再来就是 HDMI， 有时候你跟家人在一起看照片啊，或者想一起看影片的时候，你可以直接输出到电视上，真的是超级方便。而且特别现在电视都有数位电视盒，你的电视通常一定会有 HDMI 的线，就是只要插上去，哇，超方便，很棒。所以我觉得它的输出孔，如果真的要许愿的话，就是插一个 Type A 的，就是小可惜啊。不过基本上已经非常的让人满意。那再来，我想讲一个，就是一个体验是这台 MacBook Pro 给我的体验，就是你只需要带着电脑的体验，因为以往的 PC 你都需要带一些像是变压器或者是滑鼠。但是综合到我刚讲这几个特点的话，它首先它有优秀的续航力和效能，然后不用插电就有近乎全效能的表现，还有超强的触控板以及完整的接头。那这几个项目同时具备的时候，就会达成一项成就，就是真正的轻量化。你出门就只要带这一台电脑就好。变压器、滑鼠完全不用，因为我后来出门就真的只有携带到这台电脑。要不然，假设如果你是 PC 端的笔电的话，光是你出门时电脑没有插电，你的效能就会掉超多。这点来讲，你就一定是需要带着变压器出去，更不用说 PC 的笔电的触控板，基本上有时候一来面积太小，二来是手势真的不太好用，完全无法取代滑鼠，导致你还是需要带一个滑鼠。这样其实出门的情况下，就算你的笔电很轻也没有用，因为你需要带的变压器还有你的滑鼠，就是要带的东西真的太多了，那还要再找插座，真的是超级麻烦。但这一台 MacBook Pro 就可以完全的做到，就是你真的只需要带着一台电脑就好。那这也是我买来之后最喜欢的部分，我就是放在包包里，我搭车的时候可以迅速的拿出来剪片，完全不需要找电源，完全不需要插滑鼠。好，然后再讲一下这个键盘的表现，因为我上一款的 Mac 是2017年的款项，我真的是强烈的感觉到键盘的进化，因为上一款的是蝴蝶式的键盘，真是超级垃圾，换回这个剪刀式的键盘真的超级爽。现在这款新的键盘虽然说键程比较短，但是我个人觉得还算足够，那声音不会太吵，手感也算是清脆那个类型，而且重点是不会误触。Butterfly Keyboard 这个命名并不是开玩笑，之前的蝴蝶式键盘你按下去，你的电脑真的会像 Butterfly 一样乱飞的，有时候甚至会没有反应，我差点都以为是蝴蝶效应，超级噩梦。不过现在终于改善，我觉得真是谢天谢地。那方向键的部分刚开始使用的话有点不习惯，因为它是使用这种半尺寸，我个人是喜欢左右全尺寸，不过其实用久之后我还是习惯了啦。然后这款键盘有一个小不习惯的地方，就是这款键盘因为它的颜色是黑色的，其实是蛮容易打油的，就是我手上的肥宅油是很容易粘附上去的，就稍微提及一下，如果你是很在意这一点的话。好，最后来聊一下它的萤幕。首先这款萤幕真的是一款非常漂亮的萤幕，虽然说它有刘海，不过它规格真的是蛮好的， Mini LED 又具备 ProMotion，整个萤幕的数值和表现都非常好。不过我用的时候，说真的不知道为什么，我个人是觉得它的 ProMotion 用起来我是觉得还 OK， 并不会有像用手机那种一滑就知道哇特别滑顺的感觉，就是没有一种特别进步的感觉，但是流畅这点是毋庸置疑的啦。那再来聊聊大家最有争议，就是这块萤幕上具备这个刘海。那基本上我觉得这一阵子使用下来，我是觉得不太影响使用体验，你真的讨厌它的话，也可以用深色的主题把它藏起来。我个人觉得讨厌的部分反而是它没有妥善用完所有空间，这一点让我一直每一次都会有点阿杂，
因为我是真的希望它可以加 Face ID 下去一起做使用。虽然说指纹解锁部分目前的体验已经蛮好，但如果你有 Face ID 的话，你在打开的当下就解锁，甚至连按都不用按，我跟你讲，体验一定是更好的。这么大的空间你就拿来放 1080p 的前镜头，真是太可惜了。那我们就来实际看一下这颗前镜头的表现，顺便让你听听看收音。我个人是觉得拿来做视讯会议一定是够用的，但搭配这个不错的收音，整体的体验是还蛮好的。不过好啊，可以更好嘛。我本来以为这颗前镜头会有像 iPad mini 上面那样人物居中的功能，或者是那种超级广的超广角角度，但很可惜的是这两个都没有，要不然拿来做视讯一定是体验更好。然后最后想要提及一下，就是这个镜头的位置在你打开笔电的时候是非常容易弄脏，就是手很容易去摸到，这也是有点烦，但我也不知道怎么改善，稍微跟你们提一下。好，然后最后就来到了外观和重量的部分。它的重量是 1.6 公斤，我个人已经觉得这是一个我可以接受快要接近临界点的重量。那跟之前13寸的比 1.4 公斤来讲的话，13寸的 1.4 公斤那样的体验是更好。不过这个 1.6 公斤在我背出去或者是在我拿的时候也不会感觉到说真的重到不行这样子。那它这次的外观就是那种胖胖的外观，你单手的时候甚至不太好拿起来，因为它的边角都采取那种圆润的设计，并没有一个好的撕力点。不过这个就是用久就会习惯了。那在它这么美的荧幕和这么强的效能底下，我个人是觉得会妥协的。那差不多就是我这一个月的使用心得啦。考量到价格和我当初买它的需求，我当初就希望说多一台笔电是可以让我在任何地方都可以剪片，例如说我可以在客厅剪片，这样老大在客厅看影集的时候，我可以在旁边陪着他，就不用在书房里面用我的桌机去剪片，或者是他要出去咖啡厅喝咖啡的时候，我也可以带出去咖啡厅剪辑，顺便秀一下我的 Apple logo。那他在旁边看杂志的时候，我也可以在旁边剪片，就是真正达到陪伴家人的需求。那这款 MacBook Pro 确实也是做到，所以说真的是很不错。那我对于他的新的设计和新的外观，我个人是觉得很满意，算是近期来我觉得苹果推出很有诚意的产品。基本上我个人是很推荐这款产品，就算你不是冲着它的效能，光是它这个续航、萤幕表现和键盘的体验，我觉得就值回票价。好啦，那差不多就是这部影片的内容啦。那如果你喜欢这种影片的话，就帮我点个喜欢，记得订阅和分享我的频道。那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见啦，悄悄，拜拜。